我们爆料革命，不仅仅是把共产党能灭了，希望能让14亿中国人得到解放，拥有一个真正独立的法治的中国和一个信仰自由的中国。有了法律、法治，没有了共产党，如果没有信仰的自由，这个民族国家是更大的灾难。我们中国人缺的就是一个对天的敬，对人的敬，对人的尊，和对大自然天机，我说叫天机，上天的天机就是大自然的规律，我们看不到，甚至从来在历史上没有读过，有一个国家像我们中国这个民族，像一个国家的政府共产党，对大自然，也就是对天机如此之粗鲁，如此之伤害。